好，我是 Prince， 我是一只没有尾巴的歌姬犬。这是我儿子 Prince， 欢迎 Prince。走，都怪你，我不要你了。Prince， 哦，你叫 Prince， 原来你是王子。怎么有只狗在这儿啊？人都不够地方住了，还带只狗回来。你给我听清楚，别整天在装可怜。很幸运的，我遇到一个朋友。你每次出现在我面前，我都有很特别的感觉。你是老天赐给我的礼物。不要把它当成一只狗，它是 Prince。